共舞台地处延安东路，原在大世界游乐场内，1930年独立经营，出名齐天舞台，专演京剧，是20世纪30年代上海4大京剧舞台之一。又有一次，罗君强的税警队到爱多亚路（今延安东路）共舞台看戏，因为不买票想看白戏，就和戏院外的警察冲突起来，双方开枪射击，警察死的人多，税警也死了几个。但是警察局的幕后人是日本人，难以下台，所以又派了大队人马来和税警队对峙，双方相持不下。这一天，周建云又来约我去看究竟如何结局。我说，在这种情况之下，如果双方再开起火来，不是开玩笑的。周建云说，你和共舞台对面的商店必有相熟，我倒想看一看共舞台老板张善坤如何解决这场纠纷。我说，好，共舞台对面的房子都是仁济善堂造的育人里，相近马路的住户有1、2家我是相熟的，我们可以由后门进入，走上晒台去观战。周建云说，你真有办法。后来到了那边，看到日本宪兵出来弹压，双方才偃旗息鼓。深入虎穴，幸得脱身到了抗战末1年，木炭汽车已无木炭可用，我出诊都是坐一辆3轮车，我的座位在前面，车夫在后面踏实。这种3轮车俗称孔明车。一天，车夫对我说，陈医生，你天天出诊，总是有一辆脚踏车跟在我们后面，已有好几天了，我认为你要注意一下。我听了，心中很是惶惑。我想那时节，租界完全控制在日军手中，绑票的事件已经没有了，这个跟踪我的人目的何在？我想不出一个答案。后来常常留意，有时确乎有人跟着我，有时却半个月没见跟踪的那个人，所以也渐渐淡然忘之了。我们的一区对面是一间木行，木行中有一个保长，这个保长喜欢饮几杯，有需要动笔的时候，常叫我的一个学生去帮忙。一次，我就请保长到我诊所来吃便饭。保长说，现在租界上表面很平安，实际上日本宪兵队捉到了人，用的刑罚越来越凶，越来越残酷。从前叫3套头，无非是灌水、把指甲、做老虎凳，现在又变为5套头、7套头了。凡人经过他们7套头刑罚之后，性命就难保了。我问这种被捕的人属于哪一类？他说，有些是汪派中人，有些是所谓重庆分子的蓝衣社。他又举出一个人，名字我已忘记，此人放出来时遍体鳞伤，奄奄一息，隔了3天就无疾而终。我听完后真是毛骨悚然，连酒都下不下去了。末了，我问他，我在出诊时常常有人跟踪着我，你天天到成都路警察局去，可不可以带我探听一下，这人究竟是何等人物？隔了7、8天，保长来告诉我说，这是打听不出所以然。总之，你要小心为是，因为日本人有一个牢不可破的观念，凡是医生和舞女都视为有间谍嫌疑的人物。过了2个月，一次，我到麦奇尼路（今唐平路）去出诊，病者是吴姓的老太太，病并不重，但已连续看了4、5次。后来我开了一张可以常服的方子，刚走出门，那个经常跟踪我的人就上前来和我谈话。他说，陈医生，你怎么认识这家人？我就说，我们医生出诊，惯例问姓不问名，更不问病家是什么身份。他说，我是贝当路线兵队的人，
你每天的行踪，我已调查了好几个月，但是绝不为难你，只要你跟我到七七路某处谈一次话，了解一下就行了。我说，既然你对我的出入明了得很，何必再麻烦我呢？况且我今天还有2家出诊，非去不可。可不可以改为明天下午6时半，我去拜访你呢？他说可以。这天回家之后，我又不敢对家人说，但又不能不同家人说，想来想去，只好打电话找袁履登，可是电话到处找不到，当晚通宵辗转反侧，不能入睡。到了次晨，看病也没有心思，恰好周建云来，我就把这情形告诉了他。他说，这件事总之是凶多吉少。我说，我无人可托，今天6时半到那里去，要是到晚上12时还不回家，请你专程到袁履登那里想想办法。到了下午6时，我在实在不得已的情况之下，决定1时赴约。到了七七路那里一看，是一所花园洋房，跟踪我的那个人早已候在门口，他陪我进去。里面是日本式的布置，挂了不少日本书画，一点没有军事机关的模样。接见我的是一个日本人，说的一口纯熟的中国话。他见了我，很和善的招呼，而且还敬烟敬茶。茶几上放着一个文件夹，他不停地翻阅。我虽然不知道他翻阅的是什么文件，但是可以推想得到，那都是关于我的调查报告，页数不少。看到这个情形，我心中实在有些惊慌。那个日本人翻阅完毕之后，接着就问我，你是不是从前去过日本，编过一部黄汉医学丛书？我说是。他又问我是否在自然科学研究所当过中国药物学的顾问，我又说对的，所长中尾万三是我的老友。那个日本人就说，如此看来，你倒是一个亲日派的学者。我没有出声。接着那个日本人面色突然一变，态度完全不同，很严厉地问我，你何以常常出入于许多蓝衣社分子的家中？